大家好，我是幽灵屋园长 NONO。那今天很开心的，老板呢，他突然来店面巡视一下，然后刚好他最近从日本回来，他去日本买了这个日版的热源腾龙。对，那大家想知道热源腾龙这卡盒这一弹里面最重要的就是第一个刘琦亚 SA 啊，再就是妹妹拉蒂亚是 SA 啊。希望我们这一盒都可以开到。那为什么只有这一盒呢？因为老板说想跟园长就是来尬个包，对不对？然后如果谁开到就是最重要的卡片，谁赢了然后输了就要请那个人吃饭。对，那至于那究竟是园长会赢还是老板会赢呢？让咱们拭目以待吧。我先挑是吗？因为通常你剩下的都会开到包。好，那我随便挑，那就5包。1、2、3、4，这边3包，底下2包，15包，15包，算下，对啊，15包。好 ，OK， 准备尬包开始，究竟是谁会赢呢？晚餐准备好了。上次我才输阿伟，输给我的雷鼓打出他的龙珠，就什么哦，美美，第一张美美的感觉他是 SA 要出来。上次输阿伟打出他的龙珠2场，我就请他吃一顿晚餐。到这次想骗我？难道这次我会输第2次吗？上次你也输我啊。到底是？别吓我啊！我 A 呀而已，A 呀亏假了，对不对？好，那边开包的同时，那也就是可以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日版的卡，其实就是如果有要去买的话，当然要找各大的店家，如果有在代购日版的商品的话，就要去询问。那幽灵屋这边的话，你如果有想要买日版的卡包或是一些卡牌的话，也可以询问一下粉专，或是在粉专留言，或是问我，因为老板他最近大概2个月会去一次日本吧，2、3个月会去一次日本，所以那你们要买日版的东西，应该是蛮简单的。这是什么？不知道，忘记什么名字，什么球菇的？呀。上次我开这个开到了新的喷射。对，他上次去日本的时候，好像是这代刚开始发售吧。他去日本第一盒就是一张金喷射，他直接在传给我看，我真的傻眼。他说他一盒就中了，对，然后他是你还是一盒金手表，一盒金喷射，超厉害，每盒都是金的，到底怎么开的？骗我完了，哇，摩托西，别人被赢哦，吓死我 ！S 卡，富裕能量。好，那再来就是年底蛋啊，保底在我这啦，哎呀，等一下再看，保底在我这啦，是好像不是 A 啊。我刚刚说到年底蛋的钛金庆典的伊布，这一弹想必铝钢桥龙是指我怎么输啦？好爽哦！为什么我都没有啊？对啊，好，我开完了，你们快。输定了。看来你要输啦！来啊！歪掉了。等等，如果开到那个男，这边好像有一个男的吧，开到男的就算了，开到男的我把它抽出去，对不对？然后，拜托，看一下。妹妹 S 啊，妹妹 S 啊，哎呀，如果你是 SA 啊就好了，好不好 ？S 啊，妹妹 S 啊，好，那这一盒还行啊，还行。我目前开到的就是园长这边开到了3张1叉，然后跟1张保底。1叉是分别是一个妹妹，一个妹妹图卡 R 的，然后一张摩托西也是 R 的，再来是一张铝钢桥龙 R 的，然后再加一张保底，还不错，还行。看来我晚餐有着落了。那老板这边开到的是什么？沙漠蜻蜓，然后一张 S 卡是富裕能量，然后它的 AR 卡2张盔甲鸟跟这应该是苹果龙嘛，这就还行。好，老板刚刚因为他输了，他不是很服气啊，所以他瞒着我偷偷买了一盒日版的闪射宝藏。
那刚刚老板他输了我3次，他非常不爽。然后我们刚刚去开了一下冷气，他刚刚跑回车上，他去又拿了一台那个日版的超电土尾。啊，我想问他说你到底要几盒？对不对？最后一盒。今天要是我应该问他说你今天要是我几吃啊？对不对？最后一次输给你开到 SAR 皮卡丘，我也认了。好像是哦，好像是哦。好，那我们今天就来开最后一盒了，就是日版的超电土尾哦，好特别。外面还有那个封盒，对吧？那超电土尾的话，目前最夯就是 SAR 的皮卡丘。那个人觉得那张卡真的非常好看，超级好看。然后我没有开到，园长是开到一张金的皮卡丘，没有看到 SAR。我有开到，我女儿帮我开到的。老板的女儿有开到一张 SAR 的皮卡丘，这次再让你发了。我拿这一半，另一半，好，这次就不混，一人一半，感情不会散。好，至于那园长会不会再连赢第10次呢？那就请大家拭目以待吧。你有拿出网没有吗？啥一包？这包等一下看，这包最后拍。好，最后拍。有点尴尬，会不会这包是 SAR 皮卡丘？事后我要吐血，对不对？好，那日版的超电土尾的话，当然我们还是首选希望拍到 SAR 的皮卡丘。那再来的话，支援者就是阿米。那我希望 AR， 美纳斯抢下人。那希望 AR 的话会开到苍岩刃鬼跟3合110块，因为苍岩刃鬼真的太帅了，现在的苍岩刃鬼真的很帅。AR 是这样。为什么说蓝招虫？但我觉得日本的卡比较好看。对啊，其实感觉日版的跟中版好像还是有那么一点差别，重有意外。哎呀，希望来张日版的金单价也不错吧，因为园长没有在中文版没有金单价，开个日版过瘾，应该可以吧？我刚刚开了连续2盒的10包。我抽到园长了。莫名其妙请假王，傻眼。那希望会有皮卡丘啦，希望会有皮卡丘跟我们的金单价，完了我到现在都没有。太漂了吧？有可能在我这边哦。没有。会不会反败为胜呢？没有。完了。剩6包。不会吧？该不会是这一包吧？这样我吐血哦！我吐血哦！保底就是这一包了。日版的手一张。水3合110块呀。这样真的超帅，也不能说超帅，超好看。我觉得它画风好看。那有3合110块都被我说中，那像苍岩刃鬼。是啊，这是太心经，不，保底在这里。等一下看，但这应该是宝可梦，应该是星星的保底，星星的光。星星的光。最好是来张皮卡丘吗？这样完胜。没关系，抽到皮卡丘甘愿。不是啊，我这一边的1叉只有，我只有一张蛇哦。对，好了，我有保底了，我有一张 A， 我园长的右半边只有一张 AR 跟一张蛇，跟一张美纳斯。保底是啥？为什么觉得好像傻？现在有什么比较包？4杀宝爷对不对？该不会是4杀宝爷吧？别吧。完了，好像是超能力系。哇，吐了！4杀宝爷 S 啊，吐了。保底都在你那边。这包应该是谁啊？不要，我会吐。心经。4杀宝爷啊！为什么没有皮卡丘？皮卡丘呢？有啊，但确实
觉得这一代如果是以中文版来说的话，在我们店啊，我们店 R 的皮卡丘超级少，S A R 皮卡丘倒是蛮多的啦，倒是蛮多的，对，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好不好？好，今天对四盒大包，对，老板完败，那我们就来送幸福好了。好来送。如果说今天大家在底下留言的话，我们会抽出1名，我们来赠送中文版的超电1盒，直接送1盒。那我要去留言，快留言，真的。对，要在底下留言说园长好帅加1，那马上就可以做一个抽奖。对，那我们就可以从里面的留言的伙伴们呢，就是我们可以来抽1包超电给大家。那预计抽的时间到时候会放在我们的说明栏。那真的想要抽的，拜托赶快来，好不好？赶快来。好，今天以上4盒的开箱尬包就到这里啊。那也请记得大家赶快在底下留言。那我们就准备抽出超电突围中文版1盒送你们。好，今天就这样啦，拜拜。